人物的五个小心机。第一，法令纹弱化不然笑大妈。给小姐姐画法令纹苹果肌卧蚕的时候，颜色千万不能太重，尤其不能画线稿，你看看一旦给结构做了加重，瞬间老了十几岁。第二，不是非必要，牙齿可不画。我几乎所有漫画人物的牙齿都是用一片来代替，如果你非要倔强的加上牙齿并且还画不好的话，这还是小美人鱼吗？这不大鲨鱼吗？第三，耳朵加碎发，好看又好画。这招真的太绝了，这么复杂的耳朵你画半个就够了，而且用头发遮挡一部分，它是真的好看，嘿嘿，又可以给偷懒找借口啦。第四，眼上方加深效果更迷人，不管你画什么风格，只要觉得它眼大无神，就在上面正片叠底做层加深，这招真的屡试不爽。第五，额头加碎发，脑门没那么大，即便你有时候画的是中分大背头，但也可以灵活的加点发丝，是不是觉得人物温柔很多了，大脑门大脸蛋没那么突兀了，这五招你自己画的时候试试去呗。